民进党总统当选人蔡英文选后第一次的公开行程，心情看起来很好。就连面对大陆强硬的风向球，喊出不接受九二共识就要祭出经济制裁的说法，小英也是软回应。倒是面对即将到来的新国会，立院龙头要给谁当呢？今天中常会上可能的候选人都现身了，蔡英文依旧没有表态支持谁，只强调制度改革才是重点。被隔开了，现在觉得很有安全感，你们都被隔开了。满脸笑容，选后首次公开行程，身份已经大不同。媒体大阵仗迎接，中常会旁拉起红龙，总统级规格，就连来开会的人也出现难得面孔。这是有一张名单嘛，对不对？中意化部分呢？仔细一看，有意争取下届立院龙头的苏嘉全、柯建铭、陈明文都来了，亲身赴会，想直达天听。更传出三人到处拉票，拉拢党内大佬争取支持。我在脸书有讲了，我都没有答应支持谁。我认为我们刚选完要回应社会的期待，那不要这些好像运作啦，又是这样拉票啦，造成紧张。我相信比较重要的事情还是在制度面上面，我们怎么样去开始启动这个国会改革的这个过程。新国会2月1号就要开议，相关人士安排得赶紧走马上任。不止立院龙头还要讨论，大选刚落幕，对岸就放出风向球，强调不承认九二共识，接下来可能会有经济制裁。还有大陆学者台研所所长周志怀直接引用蔡英文的话暗讽，装睡的人终究得被叫醒。这是他个人的看法了。我觉得双方现在在有些互动上看起来也都还好了，所以我们会很谨慎的来处理这些事情。强硬说法，蔡英文给了个软钉子，避重就轻回应，就像绿营首长喊出府院南迁议题，小英也是四两拨千斤。市长们他们都有必须要传达他们市民期待的这些心声嘛，但是国家整体的资源的配置跟这个资源的使用的有效性跟这个区域的平衡才是我们真正要考虑的。向首长们喊话心声听到了，蔡英文选后不得闲，还没正式就职，内政外交议题已经一一浮现。于电TV陈安鹏新台北报道。